挣再多的钱也不如养个好身体。如果你年过30，经常熬夜、喝酒、加班，生活不规律，那么我建议您一定要常吃这个甘草橄榄。橄榄是碱性，其内富含人体所需的18种氨基酸和钙、铁等营养成分及微量元素，营养易吸收。我们家的甘草橄榄和别家的可不一样。地处亚热带，面朝大海，特殊的气候和优越的地理环境，使得营养比普通水果更高，口感更脆甜，颗颗精挑细选，个大饱满。加入甘草传统工艺自然晾晒，褪去了橄榄原有的苦涩味，果肉脆香酸甜，入口回甘，好吃有营养。